电视剧《你和我的倾城时光》正在腾讯视频热播当中，此次赵丽颖和金瀚的合作收获了很多 CP 粉，很多观众在看完后都表示两人之间的互动真的是太甜了。而剧中除了前程夫妇这一对情侣之外，还有三对很有爱的 CP， 其中最受欢迎的就是宁维凯和格雷斯这一对了，两人相爱相杀的场景真的是特别带感，很多观众都迫不及待看两人在一起。而最搞笑的还是厉志成的妹妹和司美琪的陈征之间的互动，可其实厉志成的妹妹和顾炎之才是官配。其实今天这样的一个画面在我心里面一直期待了很久，虽然我不知道你心里是怎么想的，但是不管怎么样，今天也算完成了我的一个心愿，我非常开心。俞灏明饰演的顾炎之也是很深情的了，而陈征的另一半其实是林浅的好闺蜜雅怡。然而剧情播放到现在，两个人连同框都没有。据悉陈征和雅怡这一对的互动也是超级甜蜜的，而两个人的初遇也是非常搞笑和逗逼的。陈征和雅怡第一次见面并不是很愉快，可是由于雅怡意外喝多走错了房间，而陈征也因喝多导致分不清人，两人意外同房，第二天苏醒后都超级尴尬。不过之后两人的互动也是非常甜蜜的。你是怎么看待雅怡和陈征这一对的呢？欢迎评论留言说出你的看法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此结束，喜欢我们的视频请记得订阅哦，谢谢收看，再见。